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大师。今天要玩的游戏是《天堂 Remastered》，简称《天堂 R》。好，那今天八月八号开服了。那为了庆祝这个日子呢，普天同庆，连台风都来了，有没有？然后新竹、桃园、新北市、台北市、基隆、桃园都放假了啊！这个明天不用上班啦，太棒了啊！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一开始初选的角色有哪些。那八月八号好像新增一个剑士这个职业啊。那大师因为在预先创角的部分没有创到，所以拿不到30天的顶级武器啊，所以啊就这样。我们看一下这些角色，男生剑士长这样，女生长这样。那王族啊，王族男生女生啊，女生好像很正啊，这个奶啊。啊，女生的骑士啊啊，这个鸡鸡啊，这个腹肌。男生的啊，男生没有腹肌啊，妖精啊，女生妖精，哇，这个奶啊，女生的魔法师，男生啊，男妖啊，女妖啊，男妖啊，哇哦，女妖这个哇啊，然后这个是女龙啊，蓝龙哦，蓝龙很像赵子龙，有没有？女幻啊，蓝幻啊，这个女幻。哇，这有没有穿啊？这个，哇，这个才是没穿啊！女战啊，跟男战，那我们选女生好了啊，选女生。那我们选女生，选这个女剑啊，因为没玩过剑士，好玩个女剑。我很好这张。然后配点可以，你可以自己重置，然后也可以自己再加攻击型、混合型，或者是防御型。体力是干嘛的、啊？近距离伤害。体质呢？体质这个吧。等一下，重置体质。有人会加这个啦，加体这样。混合防御，最大负重。好，不然选混合好了，选混合。然后 ，OK， 就这样。创立，哇，这画面，音乐就跟一般的天堂一样啦，也跟天堂 M 一模一样。OK， 喜欢吗？哇，这个，哇，好正啊！这个奶会抖，这个会抖，跟天堂 M 差太多了吧？我的天哪！好 ，Go， 那我是在那个。亚特吗？亚特山伺服器。哇，画面清晰很多呢。开启道具窗，使用骑士加速药水吧。看一下哦。哦，只能用滑鼠，这就跟天堂 M 不一样了。天堂 M 不能，天堂 M 可以用那个键盘呐。开启背包。然后呢？哦，等一下，等。点两下，领取稻草人，哇，跟以前一样，以前是砍这个稻草人是吧？砍，啊，砍稻草人都升级啦啊！稻草人，然后嘞，要升几级呢？稻草人五级以下才可以登级，哦。骑士可用骑士团消耗区的物品，中拿猪脂。周围很黑的话，就使用训练所所发的灯笼吧。使用日光束或饰品可以更亮，但这些地方更说明。可是没有很暗啊。PSS buff。这个是什么？哦，变身。哦，这是应该是那个自动攻击的那个程式吧？下次开始用快捷键 A W 很方便。哦，是这个。OK。
哎、欸，这画质很棒哎、欸，说真的很棒。啊，这我可以停止。F4来捡道具很方便吧？不是哦，我变成了，我变了这个妖魔斗士，捉拿蚂蚁。好恶心哦，蚂蚁，蚂蚁在哪里？画质很棒，我说画质真的不错，赞叹。然后嘞，蚂蚁呢？没有蚂蚁啊，就这个什么？九什么？好，不重要。蚂蚁呢？哦，早说嘛，还跟我说蚂蚁北七哦，一定要变身吗？确定？有技能吗？看下面技能，这个什么 ？OK。道具呢？哦，道具栏好小哦。好，装备，一直忘记打开。OK， 看起来界面是差不多的。灯笼打开哦，灯笼可以，灯笼是永久的哦。领取，强化装备，对盔甲，解决对盔甲施法选择。哦、oh, ，OK， 然后嘞，很好，记得时常花点心思去准备。嗯，还没。哇哦，鬼魂！可以变回来吗？我说我想变回来，因为我不想变身啊。好，算了。哦，砍他蛮快的。哦，暂时提升攻击速度。什么？往前走啦。功夫是查人迹。来，请僵尸。不错不错，还不错玩。功夫是啥玩具？安安，好，现在都是机器人，不管。然后哎、欸、哦好，装备管理是必要，使用武器魔法卷 OK。然后点这个，失败时啊消失。那跟以前一样啊，就是报废这样。好，然后嘞，现在干嘛？跟他讲话，前去消灭侦察兵。这是什么？披风。哇，这个好大只哦！赶快砍他，砍他，砍他！我砍他速度蛮快的。哎，那我的经验值在哪里？这一条吗？大小变更，这可以移动吗？可以，算移这里好了。Menu， 副本，血盟地图，图鉴，经验商城设定，视窗模式，字体大小，基本值好了。画面倍率，黄金音效果音。等一下，我先调东西。好，先让他打吧。哎、欸，调一下声音。OK， 其他都不要动好了，这样子，因为他音乐还蛮大声的。UI 重叠，这些先不要动。加入血魔，按加入。OK，
我这个指定要去也麻烦了。哎，不是，这不是捡东西。哎，所以可以自动捡东西吗？是不行，那是一按哦。哦，我已经30级了，还真的呢。等等，我怎么升那么快？30级，这个装备，哇，哇，然后嘞，我干嘛？现在干嘛？现在干嘛？他刚说要干嘛？看一下，加入显盟，使用回家选择，达成三十五级，制作腐蚀阶段一。哦，趁现在还有那个2分钟的时间，我们先砍人。哼，跟我比手速啊！怎么都是机器人啊？就先走开啊！那些机器人齁，哎呀，刷人数的，凑存在感的、啊。哎、欸，这画面好棒哦，跟手机根本是天差地远啊。OK， 这个关掉。哇、哦，这狼好大只哦！哎、欸，我刚才自己喝了那个，看一下，喝了药水嘛？这个药水可以直接把它，哦，可以拿掉，是不是？先停止，先停止。不行，哎、欸，不行哦。哦，可以，可以，可以。好，移过去可以。OK。战斗。好，刚好先砍，先砍人。先砍人，砍人。啊，升等，升等，31等。这什么？目前充值无关。然后我要干嘛？哦，骑起来！自己这边不好升诶、欸，一次才0.4%。大胖妹妹，这是机器人。0.4%好像有点少，我们先回城好了。回城，先回城。使用卷轴回家，对不对？卷轴回家，这个打倒黑骑士团是我们目的。这什么？侏儒群？哇，按太快！哇，大家都蛮帅的。我变身到什么时候？11分钟。我可以换变身的种类吗？哦，可以。可是，哎、欸，等等等等，那为什么已经变身了不能再换，对不对？我好后悔哦。要打几只？我、哦、没有血。哇，这画面好，我们这边先快转好了吧。打怪部分大家可以先快转略过。然后目前就是又接到任务，我现在要制作武器。小书小藤甲什么？这样。好。其实一般战斗打这种小怪物还是会觉得很闷啊，还是要接副本那种会比较有趣一点。OK， 想杀几只啊？
地元素要干嘛的？我看到我的小小宠物，然后会耗损魔法结晶体，魔法结晶体要靠装备去分溶解剂分解。OK。那血魔要怎么加入啊？一定要变身吗？很不想变身呢。可以解除变身吗？可以这样就好吗？可是还是变身了，算了。至少变这个嘛，黑暗骑士还帅啊。这样，好。好，快35等了。制作银质武器，去哪里做？反正我们先回城，我们先回城好了。然后嘞，怎么做？就刚没看仔细。使用猪，利用猪炉的攻防。哦，这里，靠北。这里啊。然后嘞，制作哦，这两个就可以做了，是。OK， 好，这个是我的装备栏，我背包。我的背包，云长剑，感觉烂烂啊，这个比较帅。力量加一，不战损，但是这个云长剑会战损。好，大家知道，这跟大麻四格刀是一样的意思啊，万用超好用的大麻四格刀。那血魔要怎么加入呢？那我的娃娃为什么不攻击？我娃娃不能攻击吗？哦，忘记说，这款游戏要安装要11GB 哦，超扯了。看一下我的，我这边先快转好了啦。好，领取奖赏，达成40级再告诉我。哇哩嘞，豆豆呀！我想去加入血魔，我们先加个血魔好不好？我们先快转。好，刚原本要去入血魔，但是没办法啊，入不到啊，所以我们就先出来打怪啊。打怪先升等，大家都喜欢变身啊，但我觉得可以不用变身，看一下原本的状态是长怎样。好，打怪进行中，一样快准吧。好，我们升到40级了。先去账户管理员这里寄放，寄放啊，这个寄放钱需要重量吗？应该是不用了，我觉得不用。8000，对，应该是不用重量。
金币呢？金币，五百。看 ，OK， 触角重量没变化，跟原始。我们重量变了，没变。啊，我知道什么了、啊，我的那个量的太多了。那激放只激放一些东西，是不是？那有些不能激放哎、欸，好烂啊！好吧，选择不能激放。麻烦了，没有血门加入哎、欸。啊，先移动。妖魔天剑手。够。好啦，那我觉得这集到这边啦、啊、给大家看一下就好。那喜欢我们的话，也不要走进换图片按一下订阅，右下角的订阅按钮在铃铛最打开，这种最新影片就会收到通知哦。谢谢大家这里收看，拜拜。